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来维修这个牌子的充电器。像这种外观的充电器，之前也修到过。这款的话是20寸的3元锂电池充电器。这个充电器是给72伏的锂电池充电用的，输出电流10安。这个充电器的故障情况是通电指示灯不亮。那么接下来就一起看一下是什么故障吧。这个充电器是广东省深圳市的网友寄过来维修的。接下来就来通电对应一下故障情况。现在通电的话，看充电器上的指示灯确实没有亮，并且风扇也不转，那么确实是不通电故障了。为了节约大家的时间，现在充电器的外壳我已经拆出来了。这个充电器的故障一眼就看到了，就是上面的这颗芯片已经炸掉了。也要看保险的话，好像还是好的，并没有损坏。后级输出这里还有一颗保险，看起来好像也是没问题的。然后再翻过充电器的背面，看这个充电器背面的话还是挺干净的，并没有明显烧黑的地方。接下来就先从保险位置开始测量，现在测量保险的话是没有问题的。后级的这里还有一颗保险，也来测量一下，测量这个保险也是好的。然后再来测量整流桥，测量整流桥也是好的，并没有问题。接着再到前级的2颗开关管，先测量第一颗 0.48 左右，没问题。然后再到第2颗，测量这颗的话也是一样 0.48 左右，没问题。最后再到后级的整流管，测量整流管也是好的，并没有损坏。测量主要功率元件的没问题，那么故障点就是在这个芯片的周围了。除了炸掉不知道型号的芯片以外，旁边还有一颗电阻也烧掉了。那看来重点就是要如何知道这2个元件的参数了。现在我已经花了一点时间把损坏的芯片还有电阻拆下来了。另外还发现有一个电阻也是损坏的，也一并拆下来了。再仔细检查电路板的背面，发现这里有一条铜箔都已经翘起来了。另外还发现其中的一颗大电容的引脚也是虚焊的。那看来这个充电器很有可能就是因为这个引脚虚焊引起的损坏。在加固铜箔的同时，我也把损坏的芯片型号找出来了。那么接下来大家给我一点时间，把这3个新的元件装上去。新元件装好之后，先来检查一遍，确认没有装反之后再来通电试机。好的，接下来准备通电。来看一下我这个芯片有没有装对。运气很不错，通电之后充电器上的指示灯已经亮了。接着再用万用表测量一下后级输出大电容上的电压 83.2 伏，也就说明有电压输出了。然后再来测量前级的2颗电容，先测第1颗，这颗的话是157伏。接着测量另外一颗，测量另外一颗的电压是165，2颗电容的电压相差不大。接下来再给充电器带载测试一下看，这个充电器不需要反加电压，可以直接通强电。通电之后先稍等一下，指示灯先是绿色的，然后马上转成红色的了，并且观察风扇也已经转了。现在这个角度看可能不是很清楚，这样看的话就更明显，风扇确实已经转了。然后再看到负载测析这边，输出电压 84.2 伏，电流 2.3 安左右，那么也就说明充电器带载测试是没有问题的。这边交流输入的电流是 0.07 安。带载测试没有问题之后，现在我已经把充电器的外壳装好了。在给网友寄回去之前，再次通电测试一遍，确保没有问题之后再给网友寄回去。好的，以上就是这个充电器的维修过程。主要的故障点就是因为辅电芯片损坏，重点的话还是不知道芯片的型号，所以找型号比较麻烦。好在最后找到芯片的型号了。那么这个充电器维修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来维修这个牌子的充电器。像这种外观的充电器之前也修到过。这款的话是20寸的3元锂电池充电器。这个充电器是给72伏的锂电池充电用的，输出电流10安。这个充电器的故障情况是通电指示灯不亮。那么接下来就一起看一下是什么故障吧。这个充电器是广东省深圳市的网友寄过来维修的。接下来就来通电对应一下故障情况。现在通电的话，看充电器上的指示灯确实没有亮，并且风扇也不转，那么确实是不通电故障了。为了节约大家的时间，现在充电器的外壳我已经拆出来了。
这个充电器的故障一眼就看到了，就是上面的这颗芯片已经炸掉了。然后看保险的话，好像还是好的，并没有损坏。后级输出这里还有一颗保险，看起来好像也是没问题的。然后再翻过充电器的背面，看这个充电器背面的话还是挺干净的，并没有明显烧黑的地方。接下来就先从保险位置开始测量，现在测量保险的话是没有问题的。后级的这里还有一颗保险，也来测量一下。测量这个保险也是好的，然后再来测量整流桥，测量整流桥也是好的，并没有问题。接着再到前级的2颗开关管，先测量第一颗 0.48 左右，没问题。然后再到第2颗，测量这颗的话也是一样 0.48 左右，没问题。最后再到后级的整流管，测量整流管也是好的，并没有损坏。测量主要功率元件的没问题，那么故障点就是在这个芯片的周围了。除了炸掉不知道型号的芯片以外，旁边还有一颗电阻也烧掉了。那看来重点就是要如何知道这2个元件的参数了。现在我已经花了一点时间把损坏的芯片还有电阻拆下来了，另外还发现有一个电阻也是损坏的，也一并拆下来了。再仔细检查电路板的背面，发现这里有一条铜箔都已经翘起来了。另外还发现其中的一颗大电容的引脚也是虚焊的，那看来这个充电器很有可能就是因为这个引脚虚焊引起的损坏。在加固铜箔的同时，我也把损坏的芯片型号找出来了。那么接下来大家给我一点时间，把这3个新的元件装上去。新元件装好之后，先来检查一遍，确认没有装反之后再来通电试机。好的，接下来准备通电，来看一下我这个芯片有没有装对。运气很不错，通电之后充电器上的指示灯已经亮了。接着再用万用表测量一下后级输出大电容上的电压 83.2 伏，也就说明有电压输出了。然后再来测量前级的2颗电容，先测第1颗，这颗的话是157伏。接着测量另外一颗，测量另外一颗的电压是165，2颗电容的电压相差不大。接下来再给充电器带载测试一下看，这个充电器不需要反加电压，可以直接通强电。通电之后先稍等一下，指示灯先是绿色的，然后马上转成红色的了，并且观察风扇也已经转了。现在这个角度看可能不是很清楚，这样看的话就更明显，风扇确实已经转了。然后再看到负载测析这边，输出电压 84.2 伏，电流 2.3 安左右，那么也就说明充电器带载测试是没有问题的。这边交流输入的电流是 0.07 安，带载测试没有问题之后，现在我已经把充电器的外壳装好了。在给网友寄回去之前，再次通电测试一遍，确保没有问题之后再给网友寄回去。好的，以上就是这个充电器的维修过程。主要的故障点就是因为辅电芯片损坏，重点的话还是不知道芯片的型号，所以找型号比较麻烦。好在最后找到芯片的型号了，那么这个充电器维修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来维修这个牌子的充电器。像这种外观的充电器之前也修到过，这款的话是20寸的3元锂电池充电器。这个充电器是给72伏的锂电池充电用的，输出电流10安。这个充电器的故障情况是通电指示灯不亮，那么接下来就一起看一下是什么故障吧。这个充电器是广东省深圳市的网友寄过来维修的，接下来就来通电对应一下故障情况。现在通电的话，看充电器上的指示灯确实没有亮，并且风扇也不转，那么确实是不通电故障了。为了节约大家的时间，现在充电器的外壳我已经拆出来了。这个充电器的故障一眼就看到了，就是上面的这颗芯片已经炸掉了。然后看保险的话，好像还是好的，并没有损坏。后级输出这里还有一颗保险，看起来好像也是没问题的。然后再翻过充电器的背面，看这个充电器背面的话还是挺干净的，并没有明显烧黑的地方。接下来就先从保险位置开始测量，现在测量保险的话是没有问题的。后级的这里还有一颗保险，也来测量一下，测量这个保险也是好的。然后再来测量整流桥，测量整流桥也是好的，并没有问题。接着再到前级的2颗开关管，先测量第一颗 0.48 左右，没问题。
然后再到第二颗，测量这颗的话也是一样 0.48 左右，没问题。最后再到后级的整流管，测量整流管也是好的，并没有损坏。测量主要功率元件的没问题，那么故障点就是在这个芯片的周围了。除了炸掉不知道型号的芯片以外，旁边还有一颗电阻也烧掉了。那看来重点就是要如何知道这两个元件的参数了。现在我已经花了一点时间把损坏的芯片还有电阻拆下来了，另外还发现有一个电阻也是损坏的，也一并拆下来了。再仔细检查电路板的背面，发现这里有一条铜箔都已经翘起来了。另外还发现其中的一颗大电容的引脚也是虚焊的，那看来这个充电器很有可能就是因为这个引脚虚焊引起的损坏。在加固铜箔的同时，我也把损坏的芯片型号找出来了。那么接下来大家给我一点时间，把这3个新的元件装上去。新元件装好之后，先来检查一遍，确认没有装反之后再来通电试机。好的，接下来准备通电，来看一下我这个芯片有没有装对。运气很不错，通电之后充电器上的指示灯已经亮了。接着再用万用表测量一下后级输出大电容上的电压 83.2 伏，也就说明有电压输出了。然后再来测量前级的2颗电容，先测第一颗，这颗的话是157伏，接着测量另外一颗，测量另外一颗的电压是165，2颗电容的电压相差不大。接下来再给充电器带载测试一下看，这个充电器不需要反加电压，可以直接通强电。通电之后先稍等一下，指示灯先是绿色的，然后马上转成红色的了，并且观察风扇也已经转了。现在这个角度看可能不是很清楚，这样看的话就更明显，风扇确实已经转了。然后再看到负载测析这边，输出电压 84.2 伏，电流 2.3 安左右，那么也就说明充电器带载测试是没有问题的。这边交流输入的电流是 0.07 安，带载测试没有问题之后，现在我已经把充电器的外壳装好了。在给网友寄回去之前，再次通电测试一遍，确保没有问题之后再给网友寄回去。好的，以上就是这个充电器的维修过程。主要的故障点就是因为辅电芯片损坏，重点的话还是不知道芯片的型号，所以找型号比较麻烦。好在最后找到芯片的型号了，那么这个充电器维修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来维修这个牌子的充电器。像这种外观的充电器之前也修到过，这款的话是20寸的3元锂电池充电器。这个充电器是给72伏的锂电池充电用的，输出电流10安。这个充电器的故障情况是通电指示灯不亮，那么接下来就一起看一下是什么故障吧。这个充电器是广东省深圳市的网友寄过来维修的，接下来就来通电对应一下故障情况。现在通电的话，看充电器上的指示灯确实没有亮，并且风扇也不转，那么确实是不通电故障了。为了节约大家的时间，现在充电器的外壳我已经拆出来了。这个充电器的故障一眼就看到了，就是上面的这颗芯片已经炸掉了。然后看保险的话好像还是好的，并没有损坏。后级输出这里还有一颗保险，看起来好像也是没问题的。然后再翻过充电器的背面，看这个充电器背面的话还是挺干净的，并没有明显烧黑的地方。接下来就先从保险位置开始测量，现在测量保险的话是没有问题的。后级的这里还有一颗保险，也来测量一下，测量这个保险也是好的。然后再来测量整流桥，测量整流桥也是好的，并没有问题。接着再到前级的2颗开关管，先测量第一颗 0.48 左右，没问题。然后再到第2颗，测量这颗的话也是一样 0.48 左右，没问题。最后再到后级的整流管，测量整流管也是好的，并没有损坏。测量主要功率元件的没问题，那么故障点就是在这个芯片的周围了。除了炸掉不知道型号的芯片以外，旁边还有一颗电阻也烧掉了。那看来重点就是要如何知道这2个元件的参数了。现在我已经花了一点时间把损坏的芯片还有电阻拆下来了，另外还发现有一个电阻也是损坏的，也一并拆下来了。再仔细检查电路板的背面，发现这里有一条铜箔都已经翘起来了。另外还发现其中的一颗大电容的引脚也是虚焊的。
那看来这个充电器很有可能就是因为这个引脚虚焊引起的损坏。在加固铜箔的同时，我也把损坏的芯片型号找出来了。那么接下来大家给我一点时间，把这3个新的元件装上去。新元件装好之后，先来检查一遍，确认没有装反之后再来通电试机。好的，接下来准备通电。来看一下我这个芯片有没有装对，运气很不错，通电之后充电器上的指示灯已经亮了。接着再用万用表测量一下后级输出大电容上的电压 83.2 伏，也就说明有电压输出了。然后再来测量前级的2颗电容，先测第一颗，这颗的话是157伏，接着测量另外一颗，测量另外一颗的电压是165，2颗电容的电压相差不大。接下来再给充电器带载测试一下看，这个充电器不需要反加电压，可以直接通强电。通电之后先稍等一下，指示灯先是绿色的，然后马上转成红色的了，并且观察风扇也已经转了。现在这个角度看可能不是很清楚，这样看的话就更明显，风扇确实已经转了。然后再看到负载测析这边，输出电压 84.2 伏，电流 2.3 安左右，那么也就说明充电器带载测试是没有问题的。这边交流输入的电流是 0.07 安，带载测试没有问题之后，现在我已经把充电器的外壳装好了。在给网友寄回去之前，再次通电测试一遍，确保没有问题之后再给网友寄回去。好的，以上就是这个充电器的维修过程。主要的故障点就是因为辅电芯片损坏，重点的话还是不知道芯片的型号，所以找型号比较麻烦。好在最后找到芯片的型号了，那么这个充电器维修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